你们写这是什么脚本？你就已经要买红酒柜，你还会在乎占用空间、费用比较高、电费的问题吗？你一定想过了嘛？有人就是觉得说，我就是需要我才来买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张欣，我又来喽。今天什么单元呢？到底要不要？那今天呢，要不要讲什么？要不要？就是我家里到底要不要红酒冰箱？因为现在可能一些品酒文化啊，或者是偶尔就是说小酌一杯这件事情，应该算是蛮普遍的。有人可能习惯在睡前小酌一杯，或朋友来我们吃个饭的时候，开一瓶红酒来喝。那有时候这个偶尔我到底要不要买呢？今天呢，我们就来探讨这个问题。那我要进入正题之前呢，请帮我按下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我都讲对了吧？现在我们就进入正题喽。我们现在讲到底要不要红酒柜这件事情呢，我们可以来探讨一下。因为主要红酒柜的功能，我们大部分的认知啊，就会说它就是要跟冰箱分开存放嘛。那我想要一个它可以恒温，把我的酒类收藏的一个冰柜。冰柜呢，它的酒是有温度控制的。你的酒可以被好好的存放，其实它就是温度上的差异。像我就是一个喝酒知识不足的人，然后呢，我就曾经家里有人送什么白酒、红酒，然后我要喝之前，我就把它丢到冰箱里。但是你知道冰箱因为它是冰食材，它的温度可能是5度之类的。假设你放在冰箱内，它就直接可能是5度的温度，你拿出来，你没有办法喝到酒类原来给你想要的那个风味。那既然我没有温度控制，我真的要回去好好看那些酒是不是要好好的把它收藏起来。但是在买之前呢，一定要想一下有没有喝酒的习惯，对于品酒这一类的事情是不是有真的兴趣，或者是说我朋友在家里聚餐的时候，我是不是会开瓶酒请他们？那我要买的时候到底要放在哪里？在卧室里睡前喝杯小酒，或者是我要我的新食区或者我的储藏室想要放一台，其实我们都可以思考的。当然今天还有很多的，比如说红酒柜里面的一些知识啊，我们平常看到的、想象的可能会是不一样，我们可以听完这个介绍才决定要不要买。说到就是红酒柜这件事情呢，我们就要想到它会有几个重点。第一个呢，我们要讲到的就是说它的温度控制。好的红酒柜呢，其实最重要的就是温度控制。那有一些温度控制不好的时候呢，虽然你把它控制在这个15度，它的温度可能忽上忽下。香槟呢，它就是在喝的时候是在5度，然后呢，白酒是在10度，红酒大概在15度左右。也许你今天买的这一个红酒，它其实是品质非常好的，它的温度它的控制不好的时候，它会让这个酒劣质化。所以就是说你在控制这个红酒柜的温度的时候，这个是非常重要的。第二点呢，它是湿度。其实我今天才知道湿度这件事情。我们在存放红酒的时候呢，它前面不是会有一个软木塞的那个封口处吗？好的这个红酒柜呢，湿度控制在50度左右，它就会避免这个软木塞它变质。一旦变质的时候呢，它一样会影响酒的口感，包含它可能会滋生一些霉菌，就会整个影响到你酒类的存放，所以湿度也是非常重要的。我们现在讲到第3点，就是所谓的避光。我们会发现红酒冰箱它很常都会比较是深色玻璃，它其实是防紫外线的这种隔热玻璃。然后主要是为了避免像外面，比如说我们有一些光源，它是有紫外线，或者是靠近窗的时候，它会影响酒的熟成跟老化。所以其实呢，它对于就是红酒柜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保护措施。如果你放在厨房里的时候，它也会有一些热源，那热源也会让酒类的温度产生变化。所以我们就会知道说到时候我要摆这个红酒冰柜，我要摆在哪里会比较适当吧。第4点是震动。我们都知道压缩机其实是红酒柜的心脏，那你的心脏跳动的好不好，就会影响到红酒柜的品质。如果说你的压缩机选择的不够好的时候，它震动频繁的时候，它会导致酒的酸化，就是它酒会变质。所以好的压缩机是很重要。再来讲到红酒柜的缺点。缺点呢，就是这边脚本上写说什么占用空间啊，费用比较高啊，然后你要考虑到电费问题。我心里想说，你们写这是什么脚本？你就已经要买红酒柜，你还会在乎占用空间、费用比较高、电费的问题吗？你一定想过了嘛？有人就是觉得说，我就是需要我才来买。所以这个呢比较缺点，就是你要思考，你到底喝不喝酒，你需不需要？那我们应该要怎么挑选你的红酒柜？这是一个分享不是我教你怎么
好酒来分享一下这样的经验。我们现在要想说，第一个，你的红酒的这些瓶数多不多，还有家里的瓶数有多大，那你有哪样的空间可以放？如果呢，你现在有一些，比如说像喝水的这种亲子区，或你有一个中档，你可能喝的酒没有要存放量到这么大的时候，可以摆这种及腰，就是柜子以下的。好，那像它会有一些瓶数不一样，比如说这一柜呢，它是可以摆到30几瓶，那这一柜可以到40几瓶，那你就可以用这样子的方式去摆放，因为它会有一个就是说合尺寸存放，它的尺寸是就你的装修面是刚刚好的，那它的散热它会从底下做散热，那你也可以说我可能有一个洞，我之后买单台来存放也可以，那它可能旁边的那些空隙就会比较多，其实也没关系，因为红酒柜它长得很漂亮啊。那这边我们来介绍一下你看这个是属于单温，就是整个红酒柜它是同一温度，所以就是比如说像你可能喝的红酒是比较多的，控制在15度左右，就是红酒比较适合入口的温度。那这一柜呢，它是双温的，就是它会有2个温度。那上面呢，我们冰白酒，下面可能酒量比较多，可以冰红酒。那我们都会担心说这样子温度不会掺杂。打开以后你会发现它的这种气密性是很好，所以它可以很精确的把温度全部控制的很妥当。那你要注意一件事情，就是说有些的温度它是会上下震动，它的温度不会那么精准，所以你要注意，就是选购的时候要理解这件事情。那另外一个就是说，我们选择单温的时候，我们会说我如果想要冰白酒要冰红酒如果照你说我只能15度红酒那我白酒怎么办？那我要怎么冰？其实我那时候有想一个想法是，我们可以全部把红酒白酒冰在这边，如果你白酒比较多的时候，就全部弄在10度，然后等到我要喝的时候，我先把红酒拿出来放，然后稍微让它退到大概温度是15度的时候，就非常容易入口。像我们之前有做过的案例，它可能是在中岛底下或轻食柜底下，我们都会刚好放入红酒冰箱。其实有时候视觉看上去，它虽然我们有我们的装修面，但是它刚好放一个红酒柜的时候，你就会觉得它是一个比较精致的单品在那边。另外一个就是你就是一个喝酒的爱好者，那你就可以选择这种落地式的冰箱，像它这个冰到190几瓶，那个是冰到160几瓶。我们在选购这一类红酒柜，你一定要注意的事情就是，比如说像它的压缩机，我们刚刚有提到的，就是说它是只有被包覆的很好，因为它会减少，就是说室内的噪音跟震动。除了说你的这个压缩机好之外，像它这里面我们都会发现说，红酒柜里面它会有这种木架。其实木架呢，除了好看之外，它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，就是它防止震动。像有一些里面它可能是铁架，你要知道说，玻璃瓶跟那个铁架弄在一起，加上如果说你选择的压缩机它不是太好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整个晚上它就叽里嘎啦叽里嘎啦震不停。所以这件事情会非常重要。那还有一点呢，它的这个门片呢是防紫外线的这种节能玻璃，它可以让里面的温度是控制的非常好，然后外面的紫外线它也不容易照射进去，所以这一块的玻璃面呢，其实对于红酒柜的品质是非常重要的。另外一个就是，有时候我们的酒柜冰酒，如果你们一打开，它会有一种味道，所以它这边呢，它是会有滤芯，就是你的滤芯1年更换1次，它就可以避免影响酒类的品质。另外一个就是说，好的红酒冰箱，它其实后面会有一个冷板，它其实是均匀的，让每一支红酒可以得到均匀的温度。另外一个就是重要的是，就是像比如说我们这种不是1杯倒的人，我只能喝1-2杯，然后其实它这边有一个全部的红酒架，它是可以架起来的。冰在那个红酒冰箱的时候呢，它其实可以斜放，除了你可能要存放你还没喝完的红酒之外，那它也兼具展示功能。像我们的案例里面有这种2大柜的红酒冰箱，在深色的空间里放进去的时候，其实它就会像是一个高级的酒道，所以整个感觉生活里面会是蛮享受的。另外呢，如果你想要把红酒柜融入家里的设计呢，其实也可以采用像这种有门板式的做法，可以把这个门板带到你的红酒柜，它就像这样子的镶嵌的方式，就像我们在做一般的那种轻食冰箱，会做这样的方式，它可以选择覆盖不覆盖，因为有的就是觉得说我不想要让人家知道我这一台也是可以。像我们的案例，其实就是它虽然还是露出玻璃，然后但是外面那个门板我们是重新替屋主制作的。还有一个就是，如果你的家里空间没有那么足够，但你有想要摆红酒柜的时候，这个选择就是它有冰箱之外加了一个红酒柜，它一个单台摆放其实质感也很好，也很实用，你的 size 各方面都会是刚好的。我们在案例里面呢，屋主就是选择了这一台红酒柜结合冰箱的功能，其实它看起来也很好看，不是吗？
听完以上的介绍呢，其实我大概分享一下我的经验。其实我这个人其实不是不太喝酒的，应该是讲说年轻的时候可能会因为一些社交场合，我可能会喝一点。那其实到了这个年纪，其实我不太喝。但是因为这2年一些跟餐厅合作的关系，我会吃一些像这种fine dining 的餐点，然后他们就会有一些什么3杯酒、6杯酒。那个时候我都会觉得说，真的吗？酒就是酒啊，餐就是餐。但是其实这2年吃下来的经验，真的很好的餐食，它有专业的侍酒师去配出那个酒，会觉得哦天哪，真的那个味道、香气真的就是会不一样。我会喝到好的白酒、红酒，甚至有一些烟熏酒，我都会觉得天哪，好惊艳哦！我也想要有1瓶，然后我就会拼命拍那个酒标，说我要买1瓶，我要买1瓶。所以今天介绍完说到底要不要红酒柜这件事情，我要来想一想。到底要不要红酒柜？你们也想一想。那今天呢，很谢谢就是提供我们介绍场域有这么多专业家电的地方，这边还有其他欧美的厨房家电，在这边都有很好的介绍跟展厅。那如果呢对这些产品有兴趣的呢，其实你可以过来这边参观。那记得过来呢，之前你要预约哦。底下我们会有一些就是这边的地址跟资讯，所以你可以来体验一下说，这个是不是你想要的产品？那今天呢，我们到底要不要红酒柜就介绍到这边，下次见了，拜拜。或者是我想要买，我要摆在哪？好，接下来不要好，接下来就可以剪掉，对不对？不能剪，对不对？写太近。好，他的沉默是没见。好，我讲好。